天才的，都他妈他妈他妈的他是他妈狗生出来的，恨不得是吧？淞沪会战还是武汉会战，跟日军拼刺刀，日军阵亡五个，国军阵亡2000，两个日本兵背对背，一个班的中国兵全给你捅倒了，是吧？人他妈吃牛肉，你吃他妈棒子面，你能拼得过人家吗？开什么玩笑？人从来都精于刺杀，是吧？没有人会拼刺刀，八路军照样拼不过日本鬼子，是吧？你别看这抗日奇侠喀斯李思源，胡扯淡呢，都是日军是世界上最擅长拼刺刀，美国兵都拼不过你的，美国兵他妈1.8米，吃牛肉长大都拼不过他。你想想，那小日本他妈小瘦鸡子的精于刺杀，是吧？所以中国人就是一到肉搏就不行。后来跟那都没关系，到后来，日本美国兵是拿那个。那个什么铲子啊，工兵铲，那工兵铲才这么长嘛，照样能削日本人。到后来到什么程度呢？平定长毛贼，7个长毛贼挺着长毛进攻，100清军宁可跳江也不肉搏，让7个长毛贼举着刀追100人。长毛他灵活，对对，他就不会肉搏，早丧失了这个能力了。平时军队也不操练。也不练这个，就练抬枪放炮，就练这些东西，是吧？枪炮不管用，就不知道怎么办，是吧？就不知道怎么办了。而且60%的使枪使炮的，枪炮一放完，手里的东西就是烧火棍了。你的枪上没刺刀啊，人家的枪上都有刺刀啊，对吧？你这等于就是枪炮一放完，60%的人没用，剩下40%还不会肉搏，那可不你们找你不找打找什么呢？所以人家等于就是零伤亡，这边就把你全给干了。不是说因为他是。洋枪洋炮，咱是大刀长矛，不是清军早就不用大刀长矛作战了。